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呢准备去大姐家做饭吃哈。哎，大姐呢下班了，宝宝呢他们都已经放假回家了。今天呢姐夫带回去了哈，只剩下大姐在这边。她刚刚下班的时候呢就来我们这边了。我们现在准备去做饭吃，晚上的话宝宝还要输液，现在呢每天都要输两次哈。等晚上七八点的时候应该开始输哈。走了。哦呦，看今天太阳很大。都有点刺眼，都下午快五点半了，太阳都还没有落山，难得出太阳哈，不然这几天呢天天都在下雨。给大家看一下雷波街上的风景哈，最近有些路呢也在翻修。看宝宝的话想睡觉了，哈哈。已经到了哈，让姐姐背着宝宝，我和小姑子我们两个呢去那边，有点事情，走了，让他们做着饭哈。看，这是西瓜，边吃边走。差不多走了十几分钟哈，现在呢要到了，就上面老年人坐的那个地方。等一会儿呢再给大家解说为什么要去这个地方哈。现在呢太累了，来不及说了。吃完饭了，已经到医院这边了。宝宝的话还在那边输液哈。这输一瓶，很快就输完了。姐姐呢，今天也来上边睡哈。孩子们呢都放假回去了。现在在绣这个姨子衣服。就这样。我现在呢来解释一下刚刚小姑子我俩呢去街上的时候。我们这边呢还是对迷信的话还是有一点信仰吧，差不多。然后呢宝宝的话这几天在这边输液了，虽然好了很多，就是晚上的话还是有点不肯睡觉。然后我们就好奇嘛，然后就拿了一个鸡蛋，然后去看了一下，说没什么问题，然后就回来了。如果说有什么问题的话他说出来我们然后去做就可以了，但是那个毕某说的话他说是没有什么问题的，所以呢就刚刚就回来了。